刚刚下午一点的时候呢，在纽约曼哈顿华埠的王家莲医疗中心华埠诊所是召开了一场记者会，关于新型肺炎。那么纽约市的卫生局长 Barbett 也是参加了这一场记者会，而 Barbett 也在记者会上面再一次的跟纽约市的民众确认，那么就是纽约市没有疑似也没有确诊病例。那么这两天呢，在这个华人社区啊一直流传着一条消息，那就是在纽约市 Downtown Hospital 下城医院呢是有一个确诊的病例，而这个病人呢之前一直就医于王家莲社区医疗中心的华埠诊所。而这个消息呢，我们也是询问了王家莲社区医疗中心，而他们跟我们确认是这是一条假消息，大家不要相信。 I am pleased to say that we have had no diagnoses of coronavirus in New York CityThere have been no individuals that have risen to the level of even thinking about or collecting specimens to send for diagnosis. Roughly 2 days to 14 days. From what we're seeing right now, most people would get diagnosed around the 5 to 6 day mark in terms of developing symptoms. And as I said at the beginning,There is no indication right now that asymptomatic people can transmit the virus. We are learning new facts about the virus every day, but for right now, that's where we are. I think the important thing to note is that clinical practices should have measures in place so that they can do the pre-screening ahead of time so that people who we typically think of as the worried well don't have to come to the office. And for individuals who may indeed have been exposed, when they come to the office, come to the office in a way that is safe for all involved in terms of being, having a mask put on quickly. So I think these are the important points to note in terms of where we are, what makes sense in terms of goodclinical practice and what we want New Yorkers to know as they go about their daily lives, protecting themselves, their families, and their communities.美国不算的出现这个确诊病情以及疑似病例的这个情况下，纽约的这个华人社区呢也是非常的恐慌啊，就是这种谣言呢也是满天飞。但是我们也要向跟大家确认的是，我们如果有疑似或者确诊病例的时候，我们也会第一时间告诉大家，我相信纽约市政府、纽约州政府也会第一时间的告诉大家。所以在没有确切的消息出来之前呢，大家不要造谣也不要传谣。而对于现在纽约市啊，他 Barbara 也说是这个危险的情况呢，这个疫情的这个危险性啊是十分十分的低，但是呢纽约市政府呢、纽约州政府呢是已经做好了最高警度的这个最高强度的这个戒备啊，就是随时警戒是否会有这个疫情的爆发。而他现在也说呢，在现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他不觉得佩戴口罩是一个必要的行为，而且就是他只需要每天接触，就是每天通过洗手、勤洗手这样的一个动作，其实就可以有效的抑制这个病毒的这个肆虐或者是蔓延。那今天在记者会上，他们也说啊，就说，他建议啊，就是纽约民众呢是经常要用肥皂或者是清水洗手，而洗手的时间呢也要保持在这个20秒以上。大家可能是唱一首、哼一首小曲儿的时间啊，这个手就可以洗完了，但是一定要保证有20秒的时间。那么没有清水或者是肥皂的时候呢，也要用这个带酒精的免洗的这个洗手液呀，来清洁自己的双手。而且呢，要避免用这个不干净的手啊去触碰你的鼻子、眼睛或者是嘴巴，然后尽量呢与有这个症状的人啊避免与他们的接触。那么其实我们也询问了一下，就是在纽约呢，可能因为有很多这个华人当中呀有一些无证移民，他们可能因为自己的身份的问题，或者是因为他们没有医疗保险、没有健康保险而不敢去就医，不敢去寻求这个医疗上的一些帮助。而今天呢，我在记者会上呢也是问了这个卫生局长 Barbett， 他也说纽约市呢是有一系列的这个保障措施的，无论是你有身份还是没有身份，你都可以去寻求这个帮助，你有保险没有保险，纽约市都会保证把你的病治好，这点是不用担心的。所以不要因为自己的身份问题以及自己的医疗保险的问题而拒绝
去寻求任何帮助，去拒绝医疗。而目前看来呢，这个纽约州啊，是今天下午发布的消息是，目前为止呢，已经有10个病例送检，但是其中的7个病例呢，是已经检测出来排除了这个就是嫌疑。那么还有3个病例呢，是正在这个检测的过程当中。而我也再次跟大家强调，就是纽约市没有疑似病例，也没有确诊病例。而我们也会在第一时间呢，给大家报上纽约市的这个疫情的最新情况。